大家好，我是孟云，我目前任职于关怀生命协会，担任教育组专员。那我记得大约在3、4年前的时候，因为好奇，在网络上面点开一个国外拍摄屠宰场的影片，其中有一段令我至今仍非常印象深刻。它是有一列的牛只，它们排在狭窄无法转身的走道中，然后第一只牛它被驱赶进前方的一个闸门内，然后闸门关下以后，是一个牛只的挣扎声音，还有哀嚎声。那一声巨响，就听得到牛只倒下的声音。那我想画面中第二只牛只应该跟我的心情差不多，是非常的害怕，而它应该也知道了些什么，它只想转身逃跑。但是有另外一个人拿着类似电击棒的东西，电击它，驱使它往前，继续往闸门的地方前进。那相同的，它一样进了闸门，放下以后，就是听到牛只的挣扎声音，然后一声超级巨响，就听到牛只倒下。那这段画面令我非常的震惊。因为我觉得这些生下来就被视为是物品的动物，跟我们大部分人们关心的猫狗，它们一样都有感情，它们会害怕，它们会流泪，但是为何它们是如此被理所当然的对待，甚至是被迫迈向死亡？那后来我也改变自己的饮食方式，现在我很享受我餐盘中的每一个食物，因为没有一只动物会因为我的一餐必须承受这样的痛苦。但选择纯素生活以后，我想自己还能做些什么。后来我在网络上面搜寻台湾动物保护团体，那我看到关怀生命协会，他们与大部分的动保团体不同的是，他们以众生平等为信念，然后提倡动物权，为动物争取福利为宗旨。他们关心透过立法、行政监督、议题倡议还有教育等各项适时的行动，来让动物免于被囚禁、虐待、遗弃、伤害、残杀、灭种的悲惨命运。那后来我很高兴，我现在做教育推广这个行动。那我们现在希望有更多的伙伴可以加入我们，那欢迎搜寻关怀生命协会官方网站及脸书专页，加入我们一起为动物努力，为动物发声。